现在我们欢迎来自上海的佛友刘运琪同修，和我们分享修行心灵法门后，母亲多年的咳嗽神奇的治愈，在今年马来西亚拜师仪式中，年仅12岁的也成了卢军宏台长的弟子，让我们掌声欢迎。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卢军宏台长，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的诸位佛菩萨。各位同修，下午好，我是来自上海的刘运琪，我想谈一谈这一年修行、修心、念经的体会。但愿我的经历可以鼓励更多的同修坚定信念，修行、修心、念经，帮助观世音菩萨和师父一起弘扬心灵法门。必须要觉悟，必须要放下，虔诚的修行，妙法度众。我没有接触心灵法门之前，我只是有空去寺院拜佛烧香。我的脾气很急，很固执，很不喜欢听大人给的忠告，总喜欢与人顶撞。在工作中、生活中一直浑浑噩噩。最严重的是，自己婚姻方面竟然让自己的母亲伤透心，内分泌混乱。虽然最终没有成功，却在我和母亲之间形成一道隔阂。2004年，在我母亲的祝福下，我结婚了。不久，我的宝贝女儿出生了。在这段时间，家里烦心事接连不断，一会儿母亲出车祸，一会儿女儿发生意外，夫妻之间经常吵架。在我的女儿上幼儿园时，大小便经常弄在身上，无论白天还是晚上。上课思想不集中，只要老师一告状，我就会对她发脾气，甚至打骂。老公和家人多次劝说，我就是不听，还是我行我素。我一直认为放不下才会把孩子教育好。直到2011年6月，在机缘巧合的情况下，我的母亲的一位朋友给我们看卢台长的一命2运3分水的书后，我一下子就着迷了，就觉得台长的心灵法门可以帮助我们解决一切问题，尤其是超度打胎的孩子。刚开始，我只是做好少量的功课，闲时看博客，许愿在初一15吃素，让我的母亲来帮我念小房子。在那个阶段，母亲帮我念小房子的效果并不好。在那个阶段，我的脾气是越来越差，孩子的情况更糟糕。为了孩子，夫妻俩经常吵闹。最不幸的是，孩子的过敏性皮疹断断续续发了2年，经过多家医院诊治，也没有见效果，只是用药来控制。孩子上课就想睡觉，女儿的身体状况每况愈下。2011年的10月下旬一天中午，我在午睡做梦，梦见自己打胎的孩子。我一惊醒就有一种感应，自己的债一定要自己还。于是我就开始许愿吃素，多放生，多印书，把自己修心的心得告诉周围有缘人。从那时开始，我不但做好功课，每天只要有空就念小房子，有时连午饭时间都被我利用了。碰到问题就发邮件给东方台秘书处，卢台长慈悲，通过邮件给我开始，叫我如何给孩子教诲，怎样给孩子做好功课，小房子9章9章的念。就这样，我一边听广播，一边看博客，跟随卢台长的心灵法门，念经、放生、许愿、修行、修心。经过4个月后，女儿的皮疹在没有吃药的情况下已被控制，
女儿的皮疹虽然还有在反复的发作，但是程度已经慢慢的减少。在读1年级的时候，女儿学习成绩有所进步，连老师也都夸奖我的女儿，都为她高兴。我的脾气也不暴躁了，人也觉得轻松了，心情也好了。连孩子学校里的老师都主动来问我怎样念经，怎样念小房子。我觉得自己接触了心灵法门以后，像变了一个人，孩子、感情、工作都很顺利。12月的上旬，女儿在我的教导下也开始做少量的功课。一开始念经就几次在梦里梦到观世音菩萨和卢台长笑嘻嘻地告诉她要好好的念经，上课要认真听讲。有时在工作之余，同事们也喜欢听我讲讲修心灵法门的体会。有一位同事也在跟着一起修心灵法门。有的同事虽然没有在念经，但也开始不吃活的海鲜了，初一十五吃素了。我觉得很开心，在我没有讲过多的心得的情况下，大家看到我的实际情况有所改变，都觉得这是观世音菩萨的保佑，法喜充满。心灵法门真的是末法时期最好的法门。2012年，我有幸在广播里听到4月8号卢台长在悉尼开法会，毫不犹豫地托朋友办理签证，买了机票来参加法会。感恩卢台长慈悲，让东方台秘书处同修来机场接机，帮我安排旅馆。刚到悉尼，正好是周6观音堂有联谊会，晚上他们每一个人都带来好吃的食物，设立自助餐。晚餐后，台长开了一个小小的法会，现场抽到号可以提问。在现场法喜充满，悉尼的同修们对我独自一人从上海来到悉尼特别热情，知道我有急事，就把机会让给我。台长慈悲，当晚就帮我的女儿看了图腾，指出我身上的问题。师父的每一句话深入我心。师父说，你要好好的修心念经，你修得太差了，你要好好的先度好自己。临走前，师父又一次接见我，并为我的母亲看病。从图腾里看出我的母亲的内分泌是因我而起，我当场知道自己有多么的不孝，有多么的自私。我在师父面前忏悔，要好好的修。这次在悉尼观音堂的6天里，对我感触最深的就是，师父每天晚上都要看邮件，并让秘书处的几个徒弟记录回信。工作到晚上11点，临走之前还要做一个短小的开示会，用通俗的话来讲深奥的佛理。有好几次师父看到我，总是提醒我要好好的修，特别关心来自上海的我。师父好慈悲呀！从悉尼回来以后，我首先向家人道歉，承认自己以前做错过很多事，在观世音菩萨面前忏悔，求菩萨原谅我，并在短时间内为我的母亲念满48张小房子，为我的女儿念满73张小房子，为打胎的孩子念满83张小房子。奇迹再一次出现，我母亲反复咳嗽症状消退了，女儿的皮疹发生频率减少了，学习成绩也再次提高。这更加坚定我要尽自己所有的诚心，竭尽自己所有的尊敬，跟着菩萨学佛，跟着菩萨修心，跟着菩萨念经，跟随卢军宏台长弘扬佛法，做好观世音菩萨的千手千眼，弘法度人。最令人可喜、令我欣慰的就是今年8月份在马来西亚的2件喜事。第一件是我和我的母亲在马来西亚参加拜师仪式，观世音菩萨慈悲，师父的慈悲，收我们成为弟子。作为卢台长弟子，我和母亲一定会忠诚于师父，专一学习师父所传的观世音菩萨心灵法门，尊敬师父，听从师父的教诲，修行修
修心，提高自己的境界。第二件就是我7岁的女儿在去马来西亚之前，早上在观世音菩萨面前许愿，终身吃素，不吃活的海鲜，不杀生。坐在飞机上，她高兴地说，观世音菩萨对她笑了。她觉得自己皮疹反复发作，肯定是与吃荤的有关。她已经下定决心跟随卢台长好好的修，绝不后悔。等到12岁，她也要参加拜师仪式。观世音菩萨的心灵法门多灵验，让我的女儿一下子就放下，一下子就觉悟了，多了慈悲心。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和师父的加持和庇荫。从马来西亚回来以后，我们每天做好基本功课，念小房子，每周带我的女儿去放生，周末一有空，女儿和我的母亲就去庙里发书度人。现在我们基本没有什么娱乐生活，但我们心里很充实。虽然我老公现在还没有念经，但他也没有反对，还帮我买水果、打理家务，让我有更多的时间来念经。我相信，我只要好好的消业障，为我老公好好的念心经、开智慧，跟着观世音菩萨和师父虔诚的修行妙法度众，总有一天，老公一定会开悟的。看到东方台秘书处全体工作人员这样忘我的工作者，师父不顾自己的身体，夜以继日拼命的救人。卢台长真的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真的是人间活佛。作为弟子，我更要坚持学习佛教的正信正念，净化心灵，修身养性，辞尘修悔，返璞归真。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感恩南无大慈救苦救难卢军宏师父，感恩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诸位佛菩萨，感恩各位同修，谢谢大家。